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沙漠。今天的视频给大家分享这款路虎卫士的英国国旗小书包。在之前的视频里有给大家分享过这个小书包它的结构，那今天的话主要给大家看一下一个装置的效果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结构是跟原厂款式一样，但是我们在表面，这个表面做了不同的造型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英伦风的英国国旗的设计。那这边的一个空白的十字，之前也说了，我们可以做一些自己的 DIY 的 sticker 去做一个比较个性化的装饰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锁已经做了一个升级版本，它看起来会更加高级一点，会更加有质感一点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挡孔的安装位，之前我也讲过，那在安装的时候一定要跟师傅说清楚它的整个原厂预留的这个位置，分别是在这个位和这个位。那这个孔是我这边的装车师傅最早之前打错的，所以这个引以为戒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要打开这个小书包，看一下它整一个在装了差不多两个月以后，它里面的结构是怎么样子的。这个就是我们匹配的这个钥匙，然后这样子打开了。然后我们发现打开之后它是可以固定住的，这样子便携于我们用来摆放东西、拿东西，然后包括出去露营的时候一些零食啊，或者说是一些装备类的东西，就可以这样子敞开放在那里，非常的方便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所有用的螺丝都是一个不锈钢的螺丝，它在长期使用以后，哪怕下雨它也不会生锈，所以这一点大家可以放心。另外一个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支架的这个结构，在这里我们把它放下来，然后再关闭之后，然后锁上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就是路虎卫士我们新款的这个英国国旗小书包，分享给大家。任何问题的话可以联系我们的客服，希望大家喜欢。